哦，肢体还没有硬的时候，他们就把它雕塑成粉状的，哦，所以说呢，十个小时之后就完了。完了之后呢，他们就拉伸之后呢，叠在这个上面，他们就会有一个的大手叠在上面。那叠在上面呢，不是他们的名字哦。月考之后，来，我们看到台湾宝岛这个台湾宫洞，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到台湾？